又是带娃的一天，外面的话呢，下了一整天的小雨了，只能在家陪他玩。你看你的脚，是不是要换一个姿势？最近把彤彤幼儿园的事情呢，已经确定下来了，就在我家附近的一个幼儿园。幼儿园的价格呢是1480一个月。看了真的看了很多啊，就是感觉还是离家近的话才是最方便的，而且去了解了一下带团班上的那个老师，说是非常的那个，亲和力特别强，然后是一个很年轻的老师，再加上又是在自己家附近嘛，所以还是比较放心的，就打算下周就开始把他送到幼儿园去了，他马上就要开始幼儿园的生活了。我最近天天给他在洗脑，彤彤，你想去幼儿园吗？想不想去幼儿园？到时候你和小朋友一起去上幼儿园哦。哦，你可以自己上厕所啊，可以吗？彤彤上幼儿园的话呢，吃饭方面我是完全不用担心的，我觉得他应该会适应的比较好啊。现在我就天天给他洗脑，给他看那个上幼儿园的这一些绘本，反正我一跟他说，他是还是非常乐意想去上幼儿园的。可能就唯一一点，就现在尿不湿还没有断嘛，到时候可能要麻烦一下他们班的生活老师。带了2年多，我终于要解放了，我已经开始进入这个倒计时了。现在带着彤彤准备来研究吃的了。我发现下雨的天气呢，我就好像特别喜欢吃甜食啊。今天就打算做一点那个泡芙和雪媚娘，然后晚上去姐姐家吃饭，对，就可以带过去一起吃了。先来制作泡芙，先加入55克的黄油，135克的清水，加入5克的白糖。加热到完全沸腾的时候呢，给它关火，然后快速的把低粉倒进去，给它翻拌均匀。快速的搅拌，直到没有干粉，然后我们开小火，期间呢不停的翻炒，大概翻炒个1分钟左右。我们分3到5次呢，加入3个鸡蛋液，一定要完全融合之后呢，再加入下一次的鸡蛋液。最后面糊的状态呢是提起来有一个光滑的倒三角形，这一步是非常重要的，一定要多观察一下面糊的状态。然后把面糊装入裱花袋，根据自己的喜好来选择裱花嘴。然后均匀的挤在铺上油纸的烤盘上，烤箱要提前预热，烤制的时间和温度我写在屏幕上了。期间呢，又做了一次雪媚娘的皮，听说要揉出这种手套膜才算是揉好了，大家看看可以吗？再来看一下泡芙，个个都鼓起来了。时间到了，我们把它拿出来看一下，这是我第二次做泡芙，这一次的话呢，看得出来是非常成功的。我们掰开一下，里面呢个个都是这样子的空心。刚烤好的泡芙呢，吃起来呢是有一点脆的，放久了它会慢慢变软。现在开始挤奶油了，先搓一个洞，然后把奶油挤进去。刚刚又尝试做了一次雪媚娘，但是我发现我不管怎么做都没有外面的好吃。装了这么一盒打包带走，因为要赶过去吃饭了，本来有点晚了，所以先带过去给他们尝一下，让他们点评一下。看我做的这个雪媚娘，就是软塌塌的，支撑不起来，不知道是奶油的问题还是这个皮的问题啊。带两个过去尝一下，让他们也是点评一下，然后自己还要找找问题出在哪里。虽然是自己吃，也要装饰一下。泡芙的配方放在视频的最后，大家可以试着做一下，真的非常简单。给我再焖一点外面。彤彤一口就撒进去了，我还喜欢这么脆一点的。